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么本期视频呢，主要教大家如何用我们的 AI 工具呢，来帮我们写出一些爆款文章。那这期内容呢，比较适合平时喜欢写或者记录生活的一些朋友。这个写作呢，它也是可以帮助我们赚取一个收入。那甚至呢，你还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副业来做。那小鱼儿呢，关注了一个博主啊，他就是靠一个写作买房买车。一个90后的女孩。那视频看到这里，如果你是一个宝妈，或者说你对写作感兴趣，那么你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到最后。不管你是有基础或者没有基础，那在今天我们都可以利用一个工具呢，来轻松的帮我们写作写出一些爆款文章。那么在视频的最后呢，我还会告诉你在哪些平台去发送文章，那让写作呢为我们带来一份收益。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开始。那这里需要用到的一个写作工具呢，就是我们的 ChatGPT。那么这里呢，我们先打开 ChatGPT 让它学习一些爆款文章的写作手法。那这儿呢，我就用了一个文案分析专家这个是我专门为写文案建立的一个 GPTs。那如何建立 GPTs 呢？那这里呢，我会把链接放在描述栏大家可以去学习。有了 GPTs 呢，那我们就不用给它一些复杂的一些指令，那简单的告诉它需要怎么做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需要找到一些爆款文章这儿呢，我是用的一个今日头条。那么这些文章呢，也是小鱼儿之前闲暇时间写的，那非常的口语化一个农村宝妈的一个口气写的一些文章。那么爆款文章呢，首先我们要找这一种展现比较高的，比如说 1.3 万的或者 9.8 万的。那像这些几千的展现呢，那这种就根本算不上一个爆款为头条。那我们一直往下拉，这有一个 8.7 万的，我们点开直接把它复制粘贴发送给 GPT。 那请学习以下这篇文章的写作手法。这里呢，我就直接给了他一个这样的提示语，我会发给你几篇文章，你只回复收到已学习。当我让你撰写内容的时候呢，你才开始写。那我直接把这个文章粘贴给他 OK 发送给他。可以看到我们的提示语起效了，他只回复了一个收到已学习。如果说你不这样给他一个提示语，那他会给你回复一长串这个不是我们现在想要的。OK 这儿再找一篇，这个 8.3 万的也可以。当然如果说你能找到这种几十上百万的一个爆款，那也是可以的，你直接复制粘贴让 GPT 来学习。那么这个14万的也是可以的。这个文章你可以到今日头条或者其他平台去搜索，非常多的，这个也不一定是要自己的，都可以的。 OK 那再给他一个，接下来我们要让他开始写了。那这里呢，我又给他第二个提示语。那以上几篇文章可以分析一下写作手法，怎么开头，怎么结尾，中间怎么吸引读者，分析一下火爆的原因发送给他。那我的这几篇文章呢，可以看到它其实就是一个微头条就是我们今日头条里面的微头条。文章的长度啦还是可以的，可以看到它正在分析。这里呢，他是按照我的要求在分析，那么他也学习了，对不对我就问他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当然GPT 才是专家，那我们只是想到的其中一小部分他看的会比我们更全面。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么这些文章的写作手法和结构特点非常适合社交媒体平台和短篇博客这个呢，微头条其实就是一些非常短的一个头条，一个小故事，那么你也可以是一个微头条，或者说几句话你也可以是一个微头条。那尤其是那些面向家长和家庭生活的内容，我的几篇文章呢都是跟生活有关的，而且都是跟孩子有关的。开头技巧，那么直接引入现场，文章通常以一个具体的家庭场景和问题直接开始。比如说这个奶奶无赖，我家孙子才3岁就厉害得很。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就这篇文章，奶奶无赖的说我家孙子才3岁就厉害得很，出来买东西不给他买，他说一句话能把你气晕倒，一边说还一边把你往超市拽，这年头简直孙子是老大。这个开头也是绝了。这个开头呢，通过展示一个生动的家庭场景，迅速的引发读者的兴趣和情感共鸣。那可以看到，他不仅无赖了，还被孙子拽还带来一些动作在里面，提出疑问，通过提问的方式引入话题，
激发读者的好奇心。例如你们家的孩子换牙齿是不是这样呢？这个呢又是另外一篇啊，关于一个孩子换牙齿的啊，在这里啊，你家的孩子换牙是不是也这样？那这个呢就是通过一个提问呢啊，引发读者的一个好奇心呐，或者说引发一个情感共鸣。接下来中间的内容呢，详细的描述和情感表达，这些内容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都使用了一些对话，那还关联了一个普遍现象啊。文章中提到一些普通家庭教育的问题，儿童成长的普通挑战。那现在的谁家没有一个孩子呢？那这些问题呢，几乎家家都在出现，这种方式就能产生一个共鸣。那么结尾的技巧呢，通常就是以一个作者的反思，或者是对解决问题的一个建议啊。例如比如说讲道理是一门学问，好像老师上课一样，同样乏味的知识，如果能够变换思路，就能让孩子很好的接受。或者反问反思，或者总结结束啊，或者说给一句话来让大家去进行思考。还有一个呼吁行动啊，很多文章结尾呢都会分享自己的看法。我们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它的火爆原因，那情感共鸣。文章讲述的就是许多家庭有可能遇到的一个场景，家家都有孩子，都会遇到这种问题，那这个呢就是它火爆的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实用性啊，提供了如何处理家庭日常问题的一些实际建议啊。比如说我家遇到这个问题，那你家也遇到了，那你可能会来看这篇文章。幽默与真实感啊，其实这几篇故事呢，都是现实生活中发生的一些事情啊，都是所见所闻写出来的一个微头条。那么 GPT 的一个补充呢，它的建议啊，需要一些图片啊，可以添加一些相关的图片。那我们返回看一下，那这里呢，我的图片呢，通常都会用到的一些卡通图片啊，我觉得这个比较简单，这个呢是需要改善的啊。语言的多样性，还有一个结构的优化，情感的深入挖掘，这个呢只是处于一个普通宝妈啊看到的一个表面的一个现象。那这里呢还提出了一个深入挖掘啊，这一点呢我觉得非常重要。还有一个互动的扩展，他既然分析出来了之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让他帮我们写一篇文章。那我让他模仿以上几篇的文章的写作手法来写出一篇不同内容的爆款文章出来。我这儿给他一个字数吧，不然他可能会写的比较短啊，根据我的经验。 OK， 那我这里直接发送。那视频看到这里，如果说伙伴们新手朋友们，如果说你还没有一个 GPT 账号，建议大家呢可以去描述栏去购买一个成品账号。那这里呢我用的是一个 GPT-4 啊， GPT-4 的话它可以你建立一个 GPT-S 啊，每次你的一个文案分析写作之类的，你都可以直接找到它啊，它就相当于是我们的一个写作小助手。那首先这篇文章的一个长度呢，我觉得是可以的哈。 OK， 我们可以看一下，昨天晚上家里上演了一出战斗的小剧场，让我又是哭笑不得又是感慨万千。让我来和大家分享一下，看看你们有没有相似的经历。这个开头呢，我个人觉得呢还行，但是呢有一点我觉得它还不够口语化啊，战场的小剧场，感慨万千。那么对于很多一些农村宝妈来说，或者说一些农村爷爷奶奶来说呢，我们的语言呢越简单啊，越是大白话，那这样看起来就越容易明白啊。这儿我还是让它再简单一点，口语化一点啊。这里呢我就让它把文章再口语化一点，平时的大白话啊，因为我们的受众呢是普通的农村人啊。大家知道其实看今日头条的除了一些高学历的，剩下的就是一些普普通通的一些农村人啊，所以我们要把这个文章呢再口语化啊。点击发送。那你看他都说了啊，我会用更接地气的方式来重新编写这篇文章。那这里呢他就把这里的一个感慨万千呢改变了啊。第一个开头，昨天晚上家里上演了一出小闹剧，真是让人哭笑不得来，听我慢慢道来，你们看看有没有碰到这种情况啊。这个就比较口语化了。这里还用上了一个瘪瘪嘴，这里还有一个心理描写啊，我心想。但是我发现呢，这个不是我想要的一个内容。那如果说你做的是一个微头条啊，或者说你做的是一个今日头条，或者你做的其他平台，你分享的肯定是平时你的生活的点点滴滴。那就像我一样啊，
乖乖女丑丑妈，那我分享的就是我的生活点点滴滴。那我大部分分享的可以看到都是女儿，因为我家就是女儿，那女儿啊这儿都是女儿啊，或者说我见到的其他的一些所见所闻，大部分呢都是写的女儿。那我们要打造的是一个个人的一个微头条啊，或者说你的一个文章跟生活贴切有关的，那这个呢，我们想要打造一个自己的一个头条账号，那我们写的尽量就是我们自己。所以这里呢，我准备再让他改一改，把儿子呢改成女儿。那这里呢，我截个图给他，这个是我的个人简介。那这里呢，我直接把这个图片上传给他。那么这里呢，我就告诉他我的今日头条定位呢是一名宝妈，2个女儿的妈妈啊，记住没有儿子，以后都写女儿，再重新写一篇，把儿子改成女儿啊，这我们就直接发送。那可以看到啊，他现在呢针对你提供的背景信息来写出来的一个文章。那这里为什么要有这样一个动作呢？因为平时呢看我们头条的人呢都知道啊，是我们写的呢都是自己家的一些事儿，而不是说今天写个这个，明天写个那个。那这样呢给人的感觉就非常的不真实啊，所以呢我们就要尽量啊让这个 GPT 呢模仿我们平时的一个写作手法。那接下来他其实就写了一个2姐妹发生的一个事情啊，我觉得还可以。那我再发一篇文章给他。 OK， 我们这里再给他找一篇文章。那这里呢我再找2篇给他，这篇42万的应该不错。那我们这里再找一篇，这篇9万的也可以，再发一篇给他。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让他再写一篇了。那么让他根据以上文章写一篇生活中常见的小故事，写一篇生活中常见的吸引人的小故事。那这个我看了一下啊，这个开头还可以啊。那天晚上的家庭小戏，我得说真的比电视剧还精彩。这不，我家二宝10岁的丫头突然像变了一个人似的，成了个小夜猫子，把我这个做妈的乐坏了。那为什么说这个开头还可以呢？它有一个悬念哈，一个孩子突然变了，很多读者他读到这里，他可能也想他为什么会变成一个夜猫子。这个开头呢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开头，看来呢他已经掌握了我的这种爆款写作手法。那这个呢，那我再给他一篇文章让他学习一下啊。这篇文章呢是130万的一个展现啊，可以算得上是一个小爆款了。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个老人溺爱孩子的一个事情。那我让他分析一下啊，能成为爆款文章的一个原因。首先一个就是一个共鸣话题，像这种老人溺爱孩子，作为爸妈的又不知道怎么样去说啊，这种其实非常常见。那感情投入，这个就是老一辈和年轻人的一个出现了一个代沟问题。生活化细节，我们写的是一个微头条，讲述的就是一个生活，那肯定要生活化细节啊。比如说儿子手里拿着手机，外公喊着加油，那这个真的啊非常的一个现实版。那角色可识别性，有一个忙碌的宝妈连着外公的儿子，还有宠溺孙子的外公，这个角色也非常的重要。情绪波动啊，可以看到刚开始妈妈非常的生气，那一个经历了一个情绪的起伏过程，还有一个互动性，有一个教育意义。其实这个故事呢，它触及到了一个教育的深层主题啊，就是一个隔代教育，也给家长提供了一个思考自己育儿的一个方式，还有一个话题性。那这个话题呢，其实它是一个有争议的话题。如果是老人看的觉得我爱孙子没错；如果是家长看了，老人宠爱孩子呢，又觉得老人有一些错啊。反正这个文章呢，它就非常的各看各有想法啊，所以说这个就看的人非常的多。标题的吸引力啊，这个标题啊，我们可以看一下，10岁的儿子突然喜欢黏着外公，居然连睡觉都要一起。宝妈下班一看，才发现了猫腻。只见2人背靠床头，外公嘴里还喊着加油。原来外公是这样带孩子的。这个开头真的写得非常的好，充满了一个好奇心驱动力，引人想要了解背后的一个故事。那么一篇文章它能不能爆，其实一个开头非常的重要啊，一个爆款开头加上一个好的内容，那再加上一个有互动性啊，有一个话题的一个结尾，就是一个爆款视频的一个原因。那接下来呢，我就让他帮我也写出一款这样的爆款。
那这里呢，我就让他按照以上分析的爆款文章的逻辑来帮我写一篇生活化并带有教育意义的一个微头条，字数呢1000字。OK， 我们发送给他。那这个故事呢，整体我看了一下的一个内容啊，一个孩子对浇花呢特别的上心啊，但是呢学习却没有这么上心。父母进行开导啊，如果说学习能像对待浇花一样呢，那学习也能考个好成绩。那么昨儿个晚上家里这场无声战争真让我哭笑不得，也给了我不少教育孩子的启示。坐下来我给大家慢慢讲。我觉得这个开头也不够吸引人，那我让他重新写一个，那我让他重写一篇哈，开头也不吸引人，这个世界呢产生的共鸣也不太明显。那这里呢，我再让他帮我写一篇这个老人溺爱孩子啊，我想让他根据这个来写一篇看。那这个你如果说让他模仿你的故事去写，那他可能真的会模仿的非常的像啊，故事内容都是一模一样的。那这儿呢，我让他模仿，我们是让他模仿方法，你不要让他模仿的一模一样，那这个意义就不大了哈。那么这个故事呢，我发现它的开头不是很吸引人哈，这里接下来我们要让他改一下开头。那有了 GPT 之后呢，朋友们，你没有发现写作变得非常的简单啊？你想让他写什么文章，你可以让他先学习啊，再超越。那可以看到，我觉得每一篇文章写的都还是非常的不错。当他写完之后呢，你可以一次性让他帮你写个3篇5篇。那这些文章写好之后，是不是我们就可以直接发送到你的一些平台去呢？啊，当然不可以啊，这个呢我们还要进行一些修改。那这个呢，比如说这篇文章啊，我复制一下，打开一个文档，那我们可以简单的读一下这个故事。这里呢，我就要进行一些修改啊，比如说他这里写的大女儿，我就给他改成小女儿。对舞蹈痴迷到不行，一拿着手机就看各种啊。他这里呢，我是从现代舞，那么爱跳舞本身是好事啊，但是后来为什么我又开始焦虑了啊？这个呢就引起了大家的一个好奇。那这个爱跳舞呢，连作业都不想写了，这个孩子已经沉浸到舞蹈的世界里了。我们可以看一下，有的地方呢能改一下，我们就可以稍微改一下。那这里的1个小时我改成半小时。那这个爱跳舞呢已经超过学习了，不一定是好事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也能引起家长的一个共鸣。最后呢，留给大家一个问题啊，亲爱的家长朋友们，你们怎么看这种事情啊？你们会怎么平衡孩子的兴趣和学习？欢迎大家留言。那这个就是最好可以让大家看完之后呢，可以留下一个评论啊。这个故事呢，简单的我们修改一下就可以了，直接把它复制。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发布了。这儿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给它分开一点，段落与段落之间。在后面呢，我们可以添加一些话题，比如说育儿、教育上的一些事儿。OK， 然后呢，这里呢选择一个个人观点哈，直接发布，发布成功。那这里呢就是我们专门写作文案的一个聊天室啊，大家以后你要编写任何的一个文案，或者说要让他学习的，你都可以直接发给他啊，让他帮你写出你想要的一个文章。那么视频看到这里了，证明你对写作非常的感兴趣。那这个呢，接下来就告诉大家，大家都非常感兴趣的一个话题，那我该在什么平台啊去发送我的一些文章，我的一些写作呢？在这里呢，你可以在微信公众号里面去写啊，也可以在头条，可以在百家号、豆瓣。那当然这个都是国内的，包括一个小红书。那小红书呢就是一个图文啊，这个图加一个文章，而且呢现在也非常的火，建议大家去这些平台里面呢去进行一个写作啊，做一个赚取一个副业收入。今天呢小鱼儿视频呢就给大家讲解到这里了。那如果你对 AI 感兴趣啊，想用 AI 来提高你的一些工作效率，或者想用 AI 变现的话，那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啊，你还可以观看我的其他视频。